欢迎 G 组2号选手来到我们今天香槟好声音初赛现场。那么今天 G 组2号选手为我们带来的曲目是背叛。爱只剩下无奈，我一直不愿再去猜，钢琴上一键之间，永远都夹着空白，缺了一块，就不精彩。紧紧相依的心如何 say goodbye？ 你比我清楚，还要我说明白。爱太深会让人疯狂的勇敢，我用背叛自己完成你的期盼，把手放开，不问一句 say goodbye。OK。感谢 G 组2号选手，下面有请评委点评。我说好吧，就是其实我觉得你的音色和唱的就是 OK 的，就是挺好的。我觉得唯一不是特别理想的是，我觉得是音准这个问题。就有一些就是从高了往下降，有几个音就不是特别准。就我是想转过来的，但是每次我想转的时候，哎，下一个音就有一点儿，稍微有一点偏差。对，我就没转。但是已经很不错了，就因为3位评委全转了。是因为之前听过很多版本，所以想稍微变一下调，对。就是走那个半音，其实有个小 trick， 就是你要是想走那个半音的话，你不能走到一个句子的句尾。你走到那个句尾的话，你这个就会对整个句的这个落，就把整个调性给变了，就变了。你可以在中间变一下，然后这一整句其他地方就不要再变了，否则的话会改变整个就是这句话的。针对于粤剧，你可以做短暂的离调，但是你不要做转调。转调之后，你可能就转不回来了，因为你在没有乐器、没有伴奏的情况下，你自己的离调想法才是。我个人比较就是说可能会建议是这样，而且我很喜欢你的音色。感谢各位评委老师，感谢 G 组2号选手。